明月繁花争艳，尽览故人墨景挂在四边，同游乐观花灯转，钟声啊停笑。喂，你个女未嫁添丁，与我有何嘅关系咧？吓，有咩关系啊？有关系嘅，老爷唔怕话你听。飘香腹中嘅快玉就属于云家血裔。吓，我问过佢噶，佢话系少爷，系少爷同佢两个原姓合体，系、有事实可稽。系老爷。他们所言到底是假还真？你快快讲明真伪！冇错，我心中所爱就是呢位陆飘香，所以我不可以同你成亲嘅。飘香，你睇到啦，老爷，我真系军事繁忙，有十个月冇见你啦。原来我唔知，原来你身怀有孕，将人挂落二胎呀！因住啊，悄悄天眼啊，潜线的水报应在人前啊！讲咩？郡主阿妈，讲事实都讲咩？原来阿爷冇讲错嘅。当日系你逼走咗个亲生阿妈。佢逼噶，系佢逼噶。我唔要想再同你讲嘢啊！你唔好叫我做仔啊！咁你又唔啱啊，唐生，听下外公讲。有咩好讲啊？否生量不及养量大，唉，你不能妄撞灯污染啊！佢养你噶嘛？阿郡主，唐生年幼就更无知，希望你大量容忍，试过佢嘅行为不检啦。笑啊！好快啲细路，你亦都唔系云家人，有咩资格去认云家嘅子孙啊？虽然唐僧是由你所出，但是由我抚养。开讲的又话生量不及养量大，唐僧快随我回去，莫过流年于此，家业不善。阿妈，阿妈，你又点啊？你唔系我阿妈，佢唔系叫你，佢先系我阿妈，佢先系个亲生阿妈。你虽然将我抚养啊，但你不加爱护噶，叫我以后唔要跟住你啊。总之我要长伴慈母跟前啊。哎呀，啊，你说话当真？当真。啊，一路波折浪里狂变，极之既然，今犯贱从今落。再回来，我将你只骨抛地。
人还家破。来前把宝剑重磨，西番八爷跳，横起为把饭黄旧，赠绿雀之手，终身永享天德的厚，夫妻相敬多把头。
冲下官啊，老衲话对丑话家后话，我中一家女一代人，是中娘啊后话，就弃一翁啊儿女有依啊心话，我又赞赞的赞。全啊东，你莫怪我是辣手，你
我趁你做魔仔，光中不起写双手，富如中受人左右，歌如后通断头，通断头怎罢休罢休。扭啊打鬼头，你扭啊打鬼头，话可知罪犯，欺君刁罪，斗你刁罪，斗啊！啊！